在台东有一名公车司机，疑似当时有女乘客她咳嗽，又没有戴口罩，没想到司机居然是情绪失控的踹对方，甚至还要做事打人。事后呢，司机掏了100块钱要给这名女乘客去买药治病，但是网友认为这根本就是暴力犯。而在台北的国父纪念馆发生了抢劫案，当时有妇人带着250万元要面交虚拟货币，嫌犯拿到钱之后呢，立刻拔腿狂奔，妇人是在后头一路紧追，紧抓着包包不放。嫌犯却是气到脚抽筋，跑到脚抽筋，气喘吁吁的狼狈落网。我叫你戴口罩，你没有口罩，想怎样？你没口罩，你很大，你要让大家死啊！民众目睹客运司机发火进抬脚，怒踹妇人，双手抓行李驾驶，力在腾空重击，甚至动手挥舞想打人。你想打人哦？下去你！我为什么想打？你要害死人家！一脚踹死你！事发在台东，疑似是因为妇人没戴口罩又咳嗽，惹怒司机，竟呛瞎要踹人，事后又掏100元说要给妇人治病。拿别的100来了，那边有药局，去跟他拿咳嗽药。丢小钱就想息事宁人，网友炸锅，这是恐吓了，给100就没事，给200就可以打爆吗？客运业者则回应，已经将司机停职调查。包包里面有我的钱。居然有人胆大包天到在国父纪念馆抢劫，被害妇人死命抓住嫌犯，包包里面居然有250万现金，赶紧呼救要路人帮忙。打电话给警察，他说闯过去还脚抽筋。嫌犯跑到脚抽筋，喘到动不了，远警到场直接抓人。原来是他们网络约面交，用250万买虚拟货币。没想到这名20岁男子抢了钱就走，却跑不过人家，失败落网。另外在高雄公车上也有火爆冲突。男子暴怒狂屌脏话，突然出手猛力扒阿伯的头，还想扑过去打，抓住衣服不放，司机傻眼，冲过去用肉身挡住劝架。车内画面曝光，男子一上车就目标明确，走过来猛打阿伯的头，连帽子都飞掉，自称是刹车时站不稳，跟阿伯有摩擦才动手，但车子根本没发动，说法实在诡异，被依涉违法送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